小明要一起去爬山。因为中秋二日的产生，使假期增加，导致国人格外注重休闲，再加上健康意识抬头，使登山活动逐渐盛行。好，我现在来准备明天要用到的登山用品。首先有雨伞、望远镜、手电筒、手机，以及最重要的登山杖。好，我现在要出门喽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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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嗨！看你这身尼姑的装扮，还有这么重的袋子，你要出家？不是的，我带的全部都是登山必备的登山用品。嗯，你看哦，首先有雨伞，万一我们爬到一半的时候，如果下雨，我们会被淋湿，所以需要用到。可是现在是晴天耶。以备不时之需。好，再来，望远镜。从这里看可以看到很远很远的景色哦。这个连看你都有问题了，怎么看远景呢？那么这个手电筒我还特地带了电池，以防它没电，万一比较暗的路段可能会需要用到。这个装六号电池耶，你带四号干嘛？啊，我带错了。那么，哈哈，这你就没话讲的话。手机，我还特地去下载了 APP 哦，山区路线图，还可以跟警方连线，以防我们迷路。手机，韩国的，不爱国。噔噔，最重要的一项，登山必备的登山杖，还可以分三节哦。你看，你看。知道，你带那么多东西。还没登山到一半你就先累死了，看这把我带的唐三藏，当年西游记里面唐三藏登山成功都是靠它。今天我要靠这把踏遍整座山峦。哇，有那么好的东西吗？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，快来人啊。是的，世界上就是有这么好的登山杖，它的名字为唐三藏。唐三藏一共可分三节，第一节为手压式可蓄电手电筒，第二节为红色部分的望远镜以及卫星定位协寻系统，第三节为雨伞及根部地址转换器。有别于市面上必须更换电池的手电筒，我们将唐三藏的手压式可蓄电手电筒把握柄地方呢设计为可压式，只要将手柄部分轻轻的往上压，即可产生电流，同时还可以储存电能。第二节为望远镜，只要转动中间的倍率调整，即可欣赏不同距离的事物。第三节为雨伞及根部地址转换器，有别于市面上雨伞与登山杖的结合，我们使用材质轻量化的雨伞，目的是减轻使用时的负担。那根部地址转换器为本小组新增加的功能，有别于市面上单一根部的登山杖，若遇到不适用自家材质的地址时，容易产生磨损，因此我们赋予唐三藏能够自由转换根部，以增加它的耐用年限。这样你懂了吗？我懂了，快点，我想去买配件。走吧，走吧。我们是台中嘉桑登山版唐三藏组，以上是我们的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敬请指教。